说你的实习返国日期是在10月中以后的话，仍然要在11月15号以前办理结案。那我们第2期的经费核拨要减负的文件有以下这10项。那一样，第一项是我们今年新增的，就是申请文件的检核表。这是要提醒大家在资料送出之前可以自我检查的一个文件资料。那这边有一些变动的是那个第7项的经费收支明细表。那如果说你没有学校配合款的部分，你只要填写1张，就是机票跟生活费。如果你有学校配合款的话，就是填写2张。那第1项、第4项、第5、6、7、8这些的文件范本都可以在我们官网下载。那第7到第10，这是属于核销的文件的部分的话，要请各位以长尾夹来装订，然后将这些资料函送到专案办公室。那这个就是我们实习旅费报告表的填写的范本，到时候我们官网放的也会有这个范本。那老师跟学生都要填写1张。那这边有一个新的改变是这个框框有个计算方式，这边要请大家填写计算公式。那我们计算公式在右边有列出来，那请大家配合帮我们做填写，做我们后端来做核算。那要减负的文件也是这里。有 A、B、C， 看你是符合哪一个要件，那有减负要相关的文件进来。第2个是经费收支明细表要怎么填写，主要是这2个，一个是预算表，预算金额，这预算金额就是各位学校这边已经拿到了核定函里面上面的核定金额。那实际支出的部分的话，就是计划每一个人的实际支出的生活费跟机票是多少钱来做加总。那如果说你是有学校配合款的话，要再另外填写1张经费支出明细表，因为这个是机票跟生活费，所以还要再另外填写1张。那第5个是我们的成果发表跟竞赛。根据作业原则，我们是有成果发表会，然后也有谈到竞赛的部分，所以我们预计在11月底来举办这样的活动。那我们的竞赛的内容的来源就是来自于各位就是老师的成果报告书以及各位同学的那个实习心得，所以有分为团体奖跟个人奖。那我们竞赛的规则，那学生实习心得的话，我们目前有139位申请。我们会分为一般大学组跟技专校院组，那会请我们审查委员由2组跟选出5名作品，所以总共会有10名，那每1名都会有3000元的奖金。那团体奖也就是成果报告书的部分，今年有33队申请，我们也一样会分为一般大学组跟技专校院组，那有2组案件各选出5名佳作。那在我们的成果发表会当天会请你做第2阶段的复赛跟竞赛。请各队准备8到10分钟的简报，那我们会选出前3名，并颁发奖金。那这个竞赛成果会作为未来计划申请的一个加分的参考。那我们成果报告的审查，就是计划主持人这边的成果报告的审查标准，就是以这4个，包括实习企业与国家评析，那学生的实习成效，计划的规划与执行成效，第4个是计划执行的感想与心得。那这个部分每一个审查标准下面列的题目，只是提供大家的撰写成果报告的参考，并不是强制性要怎么撰写。如果说你有其他的议题，也可以列入。第2个是我们的个人奖的部分的审查标准，就是各位同学的实习心得报告。那我们审查标准会分为这5项，包括你的申请实习的动机，那对企业与产业面的了解程度，对实习工作的理解程度，对实习国家的看法，还有计划具体的效益评析。那一样，左边这是审查标准，每一个审查标准下面的题目只是提供大家在撰写心得报告的参考。如果说你还没有想到怎么撰写，可以参考我们的题目，它不是强制性的。那如果你有其他的内容要放进去也可以。那最后这个是总表，就是我们专案办公室整理出来，就是包括你实习出国前、实习期间及结束之后的一个可以自我检核的一个汇整表。实习出国前有包括这个，再次提醒大家，就是说你的行政契约书是不是有每一个人是不是有5份，然后你要在出国前
之后要变更计划的话，要备案申请，要同意，然后要送到贸易局。那出国20日要申请第一期经费核拨的减负文件，那这个文件是送到专案办公室。那在出国前2周要做线上登录基本资料跟赖群组。那出国前1周的话，要跟驻外单位做报备。还有就是，如果在实习天数没有改变的情况下，你要只是做日期的变更的话，你在出国前1周来做变更。那这是实习期间要注意的事项，要请大家注意哈。就抵达当地国的第1天，邀请这位主要联络学生以电子邮件跟署所属驻外单位来报到。那每周5的话要做的2件事情，就是第一个跟驻外单位报平安，第二个就是上传你的工作日志。那在回国前的1天的话，一样跟驻外单位这边来报备一下。那最后是我们实习结束之后的话要做的事情，2周内上传你的这些资料，1、2、3、4。那一个月内的话要来办理结案跟核销，那要减负的资料也是包括这10项。然后邮寄到专案办公室来这边申请第2期的核拨跟结案。中间有空字号，这是专案办公室的联络方式。那电话是25816286，那分机457或452都可以。那这是以上，谢谢大家。